各位朋友，大家好。刚才跟一个用户交流了一下，是他的爱人跟我联系了。这个用户最近脑出血了，这个事情啊，我认为还是教训很大的呀。今天跟大家分享一下他的情况，点赞、关注加收藏。这个用户是去年1月份买我们呼吸机的，当时跟他联系的时候呢，主要症状是2个，一个是高血压。另外一个就是白天嗜睡，高血压呢也可能是家族遗传的原因。当时先让他试用了呼吸机，试用的时候感觉就比较好，然后呼吸机就绝对买一个，买了，确实在买了。然后刚才他的爱人跟我反馈啊，说带的呼吸机血氧饱和度还在掉下来，另外带的呼吸机怎么还打呼噜呢？我一听他这个情况啊，我说，咱们这样吧，赶紧开个视频，我看看情况。我们就开了视频了。用户已经是住院了，脑出血嘛。开了视频之后，机器设置没有问题，换了一个全新的过滤棉。然后面罩我看了一下，结果面罩发现整个是坏了，面罩整个是脱胶了，大量漏气，晚上声音会非常大。自己也感觉无所谓，感觉也还行。然后，我就跟他讲，我说这个带呼吸机，只要你正常的带，没有大量漏气，机器是开机的状态，你这个晚上的血氧饱和度不会差到哪里，打呼噜跟呼吸暂停是大量的消除了，血氧饱和度不会很低的。你带了呼吸机，血氧饱和度仍然很低。如果是正确佩戴的前提下，那有可能是肺功能的问题啊，这个复杂了呀。我们排查完问题之后是面罩漏气，面罩漏气很关键，赶紧换个面罩。这个地方多说一句啊，就是说高血压这个毛病是很重的呀。高血压如果高血压严重的话，你马上吃药，这个药不行，你马上换另外一个药。高血压是吃药可以解决的，不能不当回事儿。高血压导致脑出血的人一大堆呀，别管你年龄多大，脑出血是很麻烦，脑子里面的脑血管血爆裂了呀。高血压其实看上去不当回事儿，来了就是大事儿呀。脑出血什么概念了？严重就是植物人啊。所以说一定要引起重视，高血压可以吃药的。好吧，今天跟大家就分享到这里，谢谢。